冷空气来袭，着凉感冒的人也多了起来。走在街头，经常能看到有人用卫生纸或手帕遮住嘴巴咳嗽，实在没有东西的时候，还会直接握拳挡在嘴巴前。专门制作图案标示的株式会社实景最近提出了一个疑问：为什么要握拳挡在咳嗽的嘴巴前呢？这个动作根本无法阻挡咳出来的飞沫呀。因为找不到明确的说法，他们只能脑洞大开，自己想象，表示这样很像手枪装上消音器，可以降低音量，还能提高命中率。虽然是搞笑的说法，但感觉很有道理。还有人说，握拳挡住嘴巴，飞沫只会沾到手的一部分，总比整个手掌湿哒哒要好得多。这是在用最小的面积承受咳嗽喷出来的口水。医生听过这个说法后表示，握拳并不是完全正确的方法，最好还是佩戴口罩，用手帕、面纸遮挡也不错。没有这些东西的话，就抬起手臂挡住嘴巴。握拳挡住嘴巴的话，手上还是会沾染细菌病毒，到处摸就会传染。生活中一般不会用手臂取东西，情急之下用手臂挡住飞沫是最好的选择。咳嗽的时候用手臂遮住嘴巴看起来有点怪，大家还是注意身体，尽量不要感冒。就算不小心被病毒攻陷，也要准备好手帕和面纸，传染给别人就不好了。本文经过授权，请勿转载。看更多文章请到 bomb01.com。